好，继续再看到瑞穗祥乐林学习中心办理的乐林节的活动，那么县长徐祯蔚更是来到现场跟长辈们来同乐，也表扬颁发了乐林好学楷模奖，鼓励长者积极参与，能够活到老学到老，认真的努力学习。瑞穗乡乐林学习中心11月20号在瑞祥聚会所举办乐林节的活动，总共有乐林11个分班以及万荣乡东光分班来参加。县长徐祯蔚来到现场跟长辈们来同乐，也表扬颁发乐林好学楷模奖。妈好棒，妈好棒，在北洋祝福我们县长所有的徐祯蔚颁奖表扬各分班乐林学习楷模礼券，鼓励各分班长者学员积极参与，能够活到老学到老，认真学习努力。这个我们有表扬我们这个模范标杆的我们的这个文件站的这个学生，所以每一天都要去上学，好不好？受颁乐林好学楷模者，个个都是七八十岁的长辈，每个人都非常努力出席每一次的课程跟活动，好学精神非常令人感动。记者高双双瑞穗乡采访报道。